稳定币应该要发利息嘛？第二个就是发行稳定币的发行商，当他买美债的时候，政府应该要给他利息吗？就很像我们认为一个公司的运作要达到最终的集体的效率的极大的话，其实是有一个分工化的过程。那所以在货币这件事情上，我也是认为其实是要分工。所以稳定币如果它作为一个支付工具的话，我认为它是不应该付利息。它如果分到利息的话，我认为这个发行商能够它的利润一定会变小，那它这个市场的一些可能性，我认为是会被扼杀。这个利益分享给这个持有者，这个持有者也只是把它持有继续当做一个固定收益的工具，没有什么创新的地方。如果是稳定币发行商持有美债，然后政府应该给他利息吗？他既然持有美债，那美债持有者该拿到利息，他当然就该拿到利息。未来还会有更多的这个稳定币。我们现在对于稳定币的概念都还停留在于 USDT、USDC 这种。其实我认为接着法案的出来，我们会看到啦更多不同职能的稳定币会越来越多。然后每一种的该不该配息，或者我觉得它未来就会分得还蛮清楚的。